小人生，地小人生，地小人生，地小人生。Hello， 大家好，我是 Kiki。大家都有看上礼拜的《换乘恋爱》吗？我发现自从上次跟大家分享1到8集的讨论之后，好像有蛮多人被我默默推坑，而且每天晚上几乎都有观众跟我私讯聊这部实境秀的观后感这样。那我原本是想说把《换乘恋爱》分成上下集，就是最后9到15集一起讨论这样，但没想到第9集开始，整个画风大变，节目越来越刺激，然后我对部分成员的想法也是大改观。而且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最近这几集都是前面很平顺，然后到后面的剧情是超嗨，完全出乎意料。所以今天我一样会跟大家分享9到12集的观后感，以及对每位成员的想法。那如果你不想被我爆雷，或是还不认识这个节目，也可以到右上角先点开资讯卡，去看一下《换乘恋爱》的前导介绍哦。那在我开始分享之前，还是要麻烦大家先订阅我的频道，还要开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很多精彩影片喽。我要重新更正，上一次不是跟大家提到我最喜欢的成员是惠善吗？我还是很喜欢他啦，但因为中间几集他暂时退场，所以我反而被 Coco 大圈粉。他简直就是换乘恋爱的心灵导师吧！几乎每位成员有心事或者想诉苦，全部都来找 Coco。那 Coco 也很厉害，他总是可以一针见血的洞察整个局势，然后分析给对方听，而且还很照顾每一位成员。但第9集因为普贤跟 X 聊天之后，选择取消跟明姐的约会，让 Coco 被明姐误会的那一段，我一度也很担心Coco 会不会就此背上黑锅？不过幸好他跟明姐有解开误会，而且他们2个去喝酒解开心结那段，我甚至哭得比浩明崩溃还要惨。没想到 Coco 是这么重感情的人。他提到自己以前受到明姐父母的照顾，却因为分手之后一直没机会去打招呼，所以很愧疚。我真的超感动虽然明姐说 Coco 好像变了很多，没有以前那么的活泼奔放，但我觉得人总是要长大的嘛，而且总不可能一直保有年轻时候的活力。再加上 Coco 又在演艺圈打滚了这么多年，人情世故或是心智上一定都有很多变化，但改变不一定不好啊。相反的，我觉得 Coco 成熟的个性是我很喜欢她的原因之一。不过同时间我也很心疼 Coco， 她那么漂亮、善良又体贴，那么会照顾别人，为什么都没人选她？作为同性，我都想选 Coco 嘞。而且第10集，敏英跟周慧以为可可睡觉，在房间里头讲悄悄话的那一段，天哪，差点没吐血。Coco 这么用心的准备她跟周慧的约会，然后周慧晚上却跟敏英在她面前那样互动，我觉得是蛮不得体的行为啦。真的就像明姐说的，换乘的男生都配不上 Coco， 他应该要遇到一个更懂得珍惜他的人。但我想到另一个可能性是，换乘的男生没有选 Coco， 会不会是因为 Coco 年纪比较大，会担心如果跟对方有发展，就一定要论及婚嫁，不然没有走到最后一步，很像在浪费女方的时间这样子。这是我的解读啦，不然没道理大家都不选 Coco 啊。至于明姐，我倒是蛮希望她可以想想看自己跟其他人，甚至是 Coco 的可能性，因为其实从第2集，观众包括成员们都很清楚，明姐只对普贤有兴趣，所以也几乎只有跟普贤约会过。当然，她跟普贤的外形还蛮搭的，但是从第10集开始吧，我觉得普贤蛮明显就是把明姐当作好哥哥、好朋友这样，但明姐对他太好了，所以他不知道怎么拒绝而已。可是很妙的是，明姐有任何大小事都会跟 Coco 说，她跟 Coco 在一起的时候，感觉也是最自在、最放松的状态。明姐很了解 Coco，Coco 也很了解她。难道这2个人只有纯友谊吗？我觉得他们2个超适合彼此的而且从第13集的预告来看 ，Coco 跟明姐的约会，感觉还是有机会发展的吧。虐心情侣档来了，虽然外形上我最喜欢明姐，但是浩明的个性是换乘恋爱中我最喜欢的男成员。怎么说呢？一开始我还觉得他对普贤有点冷血，怎么有办法3年的感情说断就断？但是自从第7集看到他崩溃痛哭之后，我总是会默默的很心疼他。浩明的贴心是那种默默付出，会尽可能为对方着想的个性。包括慧仁加入后，他也是担心新成员会不会不适应，主动邀他一起约会。在意识到慧仁对他没兴趣之后，还写卡片跟他道歉，说自己好像剥夺慧仁认识别人的机会。哇，真心觉得，谁说男生一定要坏，女生才会爱？浩明的温柔就是他最大的魅力啊！完全可以懂为什么普贤之前那么崩溃，因为浩明的细腻不是谁都可以取代的。那自从换乘恋爱的班底到济州岛之后，我也蛮开心，浩明终于可以正视自己的心意。因为之前我就一直觉得他只是在压抑自己对前任的感情，然后再加上他要上班，没有察觉这件事。那普贤就更明显了，虽然会有点心疼明姐，但他就是在等浩明回头啊。当浩明跟他说他好像还没准备好上节目的时候，普贤的表情完全藏不住喜悦。而且自从他们独处聊天之后，普贤的心明显又不在明姐身上，所以第12集他跟明姐约会其实也没那么糟啦。有些人说什么他娇生惯养，但我
感觉比较像是对方不是浩明，所以他明显会比较不耐烦，然后又可以借机用这个理由告诉明姐说我们可能不适合这样子。然后后面普贤跟其他人提到他跟明姐约会不顺利，感觉不像是要嚼神根，而是要让大家感受到，如果我之后跟明姐没有在一起的话，也不要太意外，有点像是为了他和浩明的复合铺路吗？这是我的想法啦，不知道大家觉得如何呢？那另外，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浩明是唯一一个提出大家在济州岛的感情状况其实是对尚宇很不公平的人。哇，难怪浩明会被网友称为人间清醒。对啊，对一个新的人来说，你要他参加节目什么都不能做，那他参加换乘恋爱的意义是什么？浩明能够犀利的跟他道出这一点，我个人是觉得还蛮圈粉的。黑山啊，11集黑山真的是强势回归，换了一个发型，然后服装风格也改变了，整个人变得超有魅力。虽然本来就长得很美啦，但慧珊很厉害的是，她只花了1集的时间就搞清楚所有人的感情状况。虽然知道周慧只对明英有兴趣，但她还是勇往直前，狂放电。哎呀，他上辈子是男人吗？怎么那么会？就是相处起来很自在，然后暧昧又是点到为止，让男生很想征服的那种个性。虽然我觉得他的心意放在周慧身上有点可惜，因为周慧就是无心于他人嘛，但不得不说，周慧跟慧珊在一起的时候，感觉到特别自在，而且常常被慧珊逗到笑出来。那郑权最近这几集，我反倒对他有点改观，因为上集有跟大家提到，一开始他对慧珊的心意看起来好像很专情，但遇到明英之后又变了一个人，所以我没有到非常喜欢他。但自从他们去济州岛开始吧，我发现郑权的好意好像是发自内心，不是那种有目的性的，所以上一集好像是我误会他了，而且他帮大家做早餐、收垃圾，真的就像网友说的，他很像换乘恋爱的民宿老板。然后即使郑权知道明英只对周慧有兴趣，我反倒蛮欣赏他那种至少我有尽力表达过之后才不会后悔的心意，不求回报的付出，我一直都觉得那是圣人才有办法做到的事。但是第12集他为明英准备的车外露营约会，说真的，我隔着荧幕都心动了，所以也不难理解为什么明英会崩溃大哭，因为他一定对郑权非常的愧疚，但又很感谢对方的付出。那这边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新闻吗？就是上礼拜在韩网上突然疯传一个录音档，疑似是郑权和他的中国女性友人谈到，他之所以上节目后对慧珊的心意大改变，是因为他在第一次录影，也就是两人分手后第一次见面之后，听到慧珊的一些故事，因为都是他和郑权交往的时候背着他发生的事情，让郑权颇受打击。然后有人又问郑权：“你是真的喜欢明英吗？”男方是直接表示：“没有，我不喜欢他。”这段录音档公开之后，也在网络上引起轩然大波。其实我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并没有改变我对慧珊还有郑权的想法，因为录音档没有被证实嘛。而且就算他是真的，不觉得那个外流的朋友更可怕吗？如果真的是朋友，怎么会让这些对话被流出呢？你怎么会不知道自己的朋友跟电视台签约不能公开讨论这些东西？那这位朋友公开的动机是什么？反倒会让我觉得他的动机可能不单纯。来了，换成恋爱讨论度最高的情侣，为什么全世界都选明英啊？郑权、周慧和新加入的尚宇都很坚持要跟明英约会，但 Coco、黑山跟慧媛全部都很优质啊，为什么男性嘉宾都不喜欢呢？那关于明英呢，我必须说，前面几集我确实没有很喜欢他，因为我觉得他和男生的相处方式是很会，但是外人看起来是有点做作，还有那个银铃般的笑声，所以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样子，明英才一直被骂。但是到后面这几集，我发现明英好像也蛮惨的，因为周慧一直紧迫盯人，她跟谁约会都压力很大，还一直被情绪勒索这样。不过说实话，我觉得明英和周慧并没有很大，因为周慧感觉是喜欢3年前的明英，然后明英是想要变成3年前的她。我觉得两个人太刻意为对方改变，然后又没有适当的沟通，所以一直常常有一些误会，然后都只用眼神示意彼此，就有点可怕啦。那明英的想法，我觉得目前还猜不透。因为第11集他跟明姐约会的时候，谈论的都是郑权，反倒不是周慧，不知道是不是被节目组剪掉了。但再加上第12集他和郑权的约会，我相信明英是有被动摇的。只是下一集他和周慧约会之后，极有可能又会被周慧动摇。那周慧的部分我就有点粉转黑了。原本想说他的专情就是周慧最大的魅力，但没想到他控制欲这么强，而且大家都要看他的脸色行事。我觉得这样的情绪是不妥的。首先是济州岛约会事件，为了让明英不要跟郑权约会，周慧居然利用明姐跟普贤阻挡郑权追求明英的机会。虽然可以理解周慧的选择啦，但如果我是明姐跟普贤，一定会很生气。是看我好欺负吗？为什么我就要当你们的工具人？这个状况我觉得周慧有点太自私了。然后再加上慧仁选择他的前任跟明英一起约会，崩溃大哭的那一段，我也觉得
周辉没必要这样子一直摆脸色给大家看。但如果最后明英和周辉复合，我也不会太意外，反倒是希望周辉可以看到节目之后意识到自己的缺点，然后改善它，不然他跟明英也不会长久。老实说，因为是新加入的成员，我确实对他们比较无感，但两个人的个性我都很喜欢。慧仁就是天生的模特儿吧，他的一举一动都非常的有气质，他的个性和外形很反差。就单从外表来看，会以为他很强势，但实际上他的个性又很小女人，就是非常的可爱又很善良。但可能是因为他比较晚加入吧，感觉慧仁很难跟其他成员有更深度的发展，因为每个人都心有所属了，更不用说尚宇了。我觉得他真的是很无辜，但个性也非常的帅气。才来几天就洞察得很透彻，也很清楚的知道自己的优势在哪里。他的加入，他选择都没有错，错的是周辉不应该这样情绪勒索明英。我觉得尚宇的分量有点可惜，感觉他应该要受到更多关注，然后他的想法也是蛮明智、蛮成熟的。好啦，那以上就是9到12集的《换乘恋爱》节目讨论，这集的时间都拉超长，平均都是2个半小时起跳，超像在看一部长篇电影。那这边有个好消息要跟大家分享，因为之前官网 Tving 只有开放韩国地区的观众可以观看，所以想要看中文字幕的话，几乎大家都会到哔哩哔哩上面去看。那可能是因为最近越来越多人关注换乘吧，所以 Friday 影音也买上版权，所以9月18号开始，他们就会更新到最新的集数。那如果我们家的电视可以看到 TVN， 也就是电视台211台吧，也可以看到换乘恋爱的前面集数。那这次也想问问大家，你们看完9到12集之后，最喜欢的成员是谁，或是你最支持哪一对情侣在一起呢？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你们的想法哦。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咯，如果喜欢影片的话，不要忘记记得订阅我的频道，还有追踪我的 Instagram 和 Facebook 哦。我们下集见咯，拜拜。其实我觉得换乘恋爱好看的地方就在于节目上的种种就很像我们一般谈恋爱的缩影嘛，所以我也可以理解大家有喜欢或是不喜欢的成员，但也是观众提醒我啊，就是想到之前冲绳公寓木村花的事件，如果大家看完节目之后，我觉得也没有必要去骂你不喜欢的成员，这样子就是他们不是公众人物，没有必要接受这一层的心理压力，对，就是提醒大家一下这样。